路街啊，路街啊，紧嘞，紧嘞，紧嘞！细仔一斤五十，一斤五十，紧嘞，落雨要收单，来啊，来啊！路街啊，路街啊！这雷梦嘞，你知影无？法国的雷梦一斤百三啦，一粒就好来哦。我看见。哔哔哔哔哔，来，这条算你七十了。啊，过来，过来听。好。松。这不是洋葱嘞，六级蔬菜吗？可以尝啊，这不是洋葱。对我说，我是厨师呢。我是厨师。这是葱。葱。这是葱，不是洋葱。洋葱长什么样？拿给我看。对，这个才是洋葱，这个是葱，好不好？好，爸爸，你坐下来拿。现在下雨哦，这个葱比较贵，这三星的葱，只要下雨它都会变比较贵，一斤要300块，这一根啊，剩一口才留啊，50，可以吗？可以。然后还要买什么？他说老板好贵哦。好贵，你不要买啊，只有我这边有啊，不然去别家看有没有卖。你看那边有没有卖草莓？没有。没有，只有我有啊，不然你不要买，来给我。好，那你还要买什么？快点。来，我小胜利那小的。八百就好。哔哔哔哔哔，来，这个六啊五。还有鱼，还有虾虾。虾虾来。小妹妹，你是客人。他是客人，他是帮我介绍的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个是明虾哦，日本来的大明虾。一斤这样一只就好了吗？对，一只就好了吗？明虾一尾150，好。我帮你装哦。老板又有一个客人呢。哎，我找到你了，是来到三港的。哈哈哈哈哈！你看你来哦。要收摊，好了，爸爸要收店，要收店了。卖完这个，老板就收店了，好不好？卖完这个，老板就收店了。等爸爸一下，爸爸一下。我这个卖完就收店了。好嘞。袋子要钱哦，好不好？买一个袋子100，两个袋子200，200块啊！袋子要钱呢，200块呢。200块呢？对，200块啊！谢谢哈、哦。